日前，工作室晒出一组吴仙怡的庆生照片。她身穿黑色羽绒服，脚踩马丁靴，下身搭配黑色牛仔裤，长腿又直又细，戴叫我女王头饰，笑容甜美可爱，收多个蛋糕，心情超好。生日当天，吴仙怡画上精致的妆容，显得格外美丽，再加上仙女标志性的笑容，耀眼夺目。在庆祝生日的 party 上，吴仙怡身穿黑色短款羽绒服，搭配紧身裤，苗条的身材以及优越的比例惹眼吸睛，搭披肩长发，整个人看上去甜美温柔。吴仙怡在生日会上的造型很显身材比例，而且她在搭配里还运用到了两件背心一起叠穿，增加层次感和时髦度。两件背心一起叠穿也是最近很流行的搭配，黑色的短款羽绒服外套搭配高腰的紧腿裤，充分展现身材比例和长腿的线条。在黑色的羽绒服搭配紧身裤的基础上，运用了一件蓝色的背心与黑色的打底背心进行叠穿，展示出吴仙怡独特的时尚魅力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